別傻了，牽手接吻根本不算談戀愛，長久的感情全靠這四樣東西撐着。不知道有沒有人和我以前一樣，覺得跟喜歡的人捅破那層窗戶紙，牽上手，親過幾次，這段關係就算徹底穩了，能踏實實談戀愛了。現在回頭看，我只能說當初的自己太天真，牽手接吻頂多算是拿到愛情入門門票，真正考驗兩個人的硬仗才剛剛拉開序幕。相信所有經歷過曖昧期的人都懂那種煎熬。手機攢在手裏寸步不離，對方發來一句普通問候，我能偷偷開心大半天。可一旦對方半天不回消息，腦子裏各種胡思亂想輪番上演，心裏像有小貓爪子來回擼，甜中摻着酸，期待裹着焦慮，整個人內耗到不行。所以好不容易熬完模糊不清的拉扯，確定戀愛關係之後，大多數人都會鬆一大口氣，以為終於不用再患得患失，只要天天黏在一起，擁抱約會不間斷，愛意就永遠不會變淡。可現實總能狠狠潑一盆冷水，太多情侶熱戀期甜到發膩，短短幾個月就矛盾不斷，爭吵變晒日常，積存滿心酸之後，悄無聲息分開。事後復盤都想不通，當初明明愛得死去活來，怎麼走着走着就散了？我見過太多無疾而終的感情，開局轟轟烈烈，收尾潦草難堪。核心問題從來不是新鮮感過期，也不是兩個人突然不愛了，而是所有人都陷入一個誤區，肢體親密只是愛情的開端，絕不是感情的全部。單純的心動和肌膚親近襯不起長久陪伴，兩個人想穩穩走下去，比起短暫纏綿，內心深處更需要死陽剛需，尤其是第二點，九成情侶栽在這上面。先說第一樣，實打實的歸屬感，不用猜來猜去的安全感。曖昧期最折磨人的核心是什麼？就是無處不在的不確定。你摸不透對方是真心喜歡你，還是單純無聊打發時間，分不清自己在他心裏和其他異性有沒有區別，更不敢篤定兩個人能走到最後。他隨後一句溫柔話術能讓我開心一整天，可只要消息回覆慢一點，我就能整夜翻嚟覆佢睡得着。空閒時會腦補夢往後的生活，可下一秒又會害怕對方隨時抽身離去。這種忽近忽遠、界限模糊的關係，偶爾有心動甜美，更多卻是猜忌、不安和無休止自我消耗，活得特別累。我們熬過難熬的曖昧，下定決心和一個人正式交往，貪圖的從來不是幾句甜言蜜語，也不是短暫約會的浪漫，而是一份落地、清晰的用詮釋的歸屬感。什麼才算歸屬感？不會對你遮遮掩掩，主動把你介紹給身邊所有親友，大方公開你的戀人身份，不藏不掖，社交平台願意留下你的痕跡，不用分組屏蔽，坦蕩承認你的存在，主動和其他異性劃清邊界，杜絕所有容易引人誤會的接觸，不讓你獨自委屈糾結，更不用反覆追問我們到底算什麼。從心底認定自己是對方獨一無二的偏愛，沒有模糊界限，沒有被選備胎，更沒有隨時抽身的退路。一段健康的感情，不該是拉扯試探，確定關係之後，就要主動給足對方底氣，撫平所有不安。這是戀愛最基礎的底線，也是兩個人長久相伴的前提。連安穩都給不了，再熱烈的親密都只是泡沫。第二樣，也是分手最高發誘因，懂得和心疼，比單純的愛意重要10000倍。很多人分手根源從來不是不愛，而是長久不被理解、不被心疼，積存失望到徹底死心。擁抱親吻能製造短暫甜蜜，可這份甜蜜經不住柴米油鹽的瑣碎日常，更承接不住被纏滿身疲憊和滿腹委屈。我們找伴侶，不是找一個只願意分享快樂的玩伴，不是只貪戀你笑臉的過客，而是能接納你所有負面情緒，看穿你堅強內核下脆弱的依靠。曖昧階段，我們總會下意識偽裝完美，刻意藏起疲憊、難過、敏感。真正在一起卸下偽裝之後，誰都會有情緒崩塌的時刻，工作碰壁，生活瑣事纏身，在外受了委屈，累到連說話的力氣都沒有。這種時候，我們需要的從來不是空洞大道理、冰冷說教，更不是居高臨下的指責。喜歡只能接納你的光鮮，懂得才能包容你的狼狽，心疼遠比道理珍貴。
真心在意你的人，看得穿你故作堅強背後的辛酸，讀懂沉默之下藏着的委屈，察覺你眼底藏不住的疲憊。不會指責你情緒化，不會吐槽你小題大做，更不會無視你的低落難過。在他面前，你不用刻意解釋情緒，不用小心翼翼克制敏感、欲言又止的難處，他一眼就能看懂突如其來的小脾氣，藏在心底的敏感，他全都包容體諒。可惜現實裏絕大多數感情都踩中這個雷區，我掏心掏肺傾訴委屈，對方只覺得我矯情；身心俱疲想找個依靠，對方嫌棄我負能量，滿心苦別尋求安慰，等來的只有一堆講道理。他只看見你的灰脾氣，從來不願深究你委屈的根源，只覺得你無理取鬧，從來不肯體諒你背後的不容易。兩個人就算天朝夕相處，肢體距離再近，內心無法互通，看不懂彼此的難處，體諒不了對方的辛苦，本質上依舊形同陌路。長久的不被共情，所有難過只能獨自消化，在滾燙的愛意早晚地一點點耗涼，這也是無數感情半路走散的核心原因。第三樣，永不間斷的分享欲，是感情最好的保鮮劑。仔細觀察身邊分開的情侶，絕大多數變淡的起點，都是兩個人慢慢沒話說。剛曖昧、剛熱戀的時候，兩個人永遠有聊不完的話題，哪怕熬到深夜也捨不得結束聊天。生活裡一丁點細碎小事，都想第一時間分享給對方。清晨醒來第一句早安，睡前互道晚安，路上偶遇的風景，吃到好吃的美食，刷到搞笑段子，雞毛蒜皮的日常，全部拍照分享。哪怕說一堆無關緊要的廢話，心裡也滿是甜蜜。這份隨時隨地的分享，就是滿心裝着對方最直白的證明。可等到感情穩定，最初的激情退去，很多人態度節節大變，不再主動分享日常，不會傾訴內心心事，對方不開口，自己就全程沉默。共處一室卻各自抱着手機，交流寥寥無幾，聊天內容只剩下幾句敷衍的吔飯了嗎？在幹嗎？早點睡。沒有生活碎碎念，沒有喜怒哀樂傾訴，明明朝夕相伴，卻像最熟悉的陌生人，身體距離很近，心卻越隔越遠。我一直堅信，分享欲是感情不會過期的保鮮劑，能走到最後的長久愛情，從來不靠持續不斷的轟轟烈烈，而是常年有說不完的家常閒話。無論在一起多少年，都別丟掉主動分享的習慣，願意耐心聽對方講瑣碎廢話，樂於主動報備生活點滴，這份細碎的陪伴才是感情裡最踏實的幸福，也是維繫愛意長久的關鍵秘訣。第四樣，把彼此規劃盡餘生，看得見盼頭的未來。一段只尋的當下享樂，完全沒有未來規劃的感情，再甜蜜也只是短暫相逢，早晚走向結束。我們無過曖昧，確定相愛，追求的從來不是一時興起的短期陪伴，而是奔着共度餘生去的，想要牽着同一個人走到最後。所以長久戀愛必不可少的一點，就是兩個人的未來藍圖裡都留有對方的位置。什麼是有彼此的未來？不是隨口空喊的我愛你，不是沒有落地的空頭承諾，而是發自內心把對方規劃進往後每一步人生。做重要決定前會主動顧及對方感受，凡事第一時間考慮兩個人。不一定剛戀愛就立刻談婚論嫁、置辦房產，而是心底篤定要和對方長久走下去，會一起為生活努力打拼，規劃結伴出行的行程，暢想往後居家的日常，慢慢計劃相伴到老的日子。兩個人都清楚，這段感情有終點，有期待，有結果，不用遙遙無期等待，不用委屈自己無限將就，更不會落得一場空。最讓人絕望的感情狀態，莫過於你滿心規劃餘生全是他，他時時刻刻盤算如何抽身黐開，你滿心憧憬兩個人的以後，對方從來沒把你算進長遠人生。這從單奔赴的感情，付出再多真心都是白費，愛得再深沉也沒有結果，耗盡全部熱情與時間，最後只能帶着滿心遺憾狼狽退場。真正相向奔赴的戀人，一定會朝着同一個目標並肩前行，一起規劃生活，互相扶持鼓勵，心裡清楚往後歲歲年年，身邊人只會是彼此，這份看得見的期待，才能支撐兩個人熬過所有平淡和坎坷。
最後想和所有正在戀愛、剛從曖昧轉正的朋友說句實在話，千萬別覺得確定關係，有過親密接觸，愛情就高枕無憂。確立關係從不是感情終點，而是真心經營的全新起點。一時心動與生俱來，肢體親密是本能反應，可用心維護感情，是需要堅持一輩子的功課。比起短暫肌膚親近，我們內心真正渴求的是不用猜忌的歸屬感，彼此共情的懂得，永不消散的分享欲，還有攜手同行的未來。愛情從來不是一個人的獨角戲，必須兩個人雙向付出，互相包容體諒，彼此心疼珍惜。別讓愛你的人整日活在不安猜忌你，別讓滿心真心的人積存無數委屈失望，別在日復一日的沉默裏慢慢寒心。主動給足對方安全感，耐心讀懂對方所有情緒，珍惜每一次細碎分享，一同奔赴共同的餘生。激情退去依舊不離不棄，新鮮感消散之後加倍珍惜，感情才能長久穩固，從一時心動走到白頭相伴。人的一生短短幾十年，能遇見一個真心喜歡、彼此契合的人十分難得，別隨意消耗對方的真心，別辜負難得的相遇。好好用心相愛，認真珍惜眼前人，才不算辜負相逢，不浪費往後餘生。